大家好，我是 Mega， 欢迎来到频道。我现在人在碧沙渔港，然后这边整个就是一个依山傍海的感觉，整个看起来非常的舒服。这里无论是港边还是海岸边，整个都整理得非常干净，垃圾我看到是没几个了。然后令我非常惊讶的是，这里的海非常的清澈，我一眼望下去就看到一群鱼在那边游来游去。好，那我今天抱持一个轻松小搞搞的心态，不求钓的大，只求有钓到就好。然后所以呢，这一次我的钓组准备的非常舒服啊。首先是钓竿，钓竿是一个跟钓竿，跟钓竿配上一个前打轮，那这把跟钓竿大概是 7.8 尺，7.9 尺哦。那在钩子的部分，直接接一个五连钩啊，因为这边鱼非常的小又非常的多，所以大家有机会一次给它弄个三四条鱼上来是没问题的。在饵料的部分就用这个虾子，钓具店买的。这个虾子非常香，非常新，这些小鱼应该是爱不释手。到底有多爱不释手？丢一下，各位就知道了。我丢，马上上来抢，会丢。这群头怪抢啊！来来，吃！哇，发财了！靠靠靠靠靠！这边鱼花花绿绿的，一看就是尼摩的大姨妈跟三叔公通通在这边。等一下，通通把我们搞上来。钓不到大的没关系，小的通通给它弄起来，有几只弄几只，最好是整排钩子都钩了一排鱼。来了，走，哇，拍人，中，我靠，好丑耶，好丑哦，你怎么长得这么丑？比香米的三十公分还长了，快！超长了，超长了，马鞭鱼。这听说好像还不错吃哎，听说不错吃，可以吃。听说不错吃，那哪一个小屁孩不乖要拿这个来打他？我要扁。对啊，好了，我把它放走。它牙齿很硬，它前面那边可以咬碎那个螃蟹的壳，嘴巴这边跟剪刀一样，要嘎嘎，想咬人，那个嘴巴。水族缸，我们该把它养起来。先把它放这里面，收集一下，把它收集。小心，过来吃吧，过来吃，吃。哦有。走，哇！嘿嘿，小臭肚。臭肚很刺哦，小心不要被它吃到，不要吃到。听说它的刺里面有毒哦，你会很舒服啊。我先把它放在火桶里面收集一下。走，又是一只小臭肚，各位超多的超多的。刚好我不小心被吃到一下，真的会麻的，麻麻刺刺痛痛的。不过还好是小只的，如果大只的话，我看那个整个手可能会。
跟被电到一样。干嘛照那么近？撞，舒服啦。好像撞这是比较不一样的哦。看我是差不多把这边居民都搞上来了。一模的 star 姨妈35光请上来。先叫你35光好。掉了。十五。完美啊。的。中啊！下去就有了。35光。要30公了，看得到30公啊！你看啊，我告诉你为什么它要35公。你看现在这线是三的倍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哎，五、六啊，三的倍数，所以35公，35公 ，OK。走。哦，两只，双雕吗？不是，两只超度了。超度超贪吃的，多一群。对啊，刚刚都没了，还有一个。有。凶哦。哎，有。这么恶心。舒服了，舒服了。这个是臭度吗？不太像啊。这应该不臭度吧？它没有刺刺的，但我觉得它不是长得像。啊，回去再查一查这些鱼到底是什么名字哦。两个好吧？好，两个。好吃的，真的好吃，刚出炉的，真的。这拿来钓鱼可以吗？拿来钓鱼可以，可以啊。那个钓的哈，那个都会亏掉，被拔不起来，很老，大咬是不是。下面的肉重啊，这边鱼都引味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不错啦。好，谢谢啊，谢谢，谢谢，感恩哦。感恩。嗯，刚老板说米还蛮 Q 的，真的还蛮 Q 的，不知道鱼会不会觉得这个米很 Q。拿一个米起来勾勾看，看会不会钓到。先拿粽子钓，吃的差不多，拿一点来就那个，勾上去勾眼罩，刚好一个钩子大小。哇，感觉就超有的。哎，好像有哎，好像有。有。哎，有啊，这是马鞭呐，马鞭呐。你要做马鞭啊？哦超高了，哇，超高，那边掉下去了，哎，再，我先下去走，我刚刚一群在那边，一群，下面一群，中，哎，你还真的钓得到，酷哎，酷哎。哎，又是一个35公，吃饭，35公食量比较大，可以发现他们很喜欢的。走，臭肚，臭肚也喜欢。好了，今天钓完了，差不多了。那这次钓我觉得还蛮舒服的，给大家看一下今天钓的鱼货。哦，随便搞就搞了一群小鱼，小鱼。那有些我是直接放回去的，挑几只比较漂亮的，里面还有臭肚，不敢抓。哦，这只超漂亮，这只很漂亮，这只我觉得个人觉得最漂亮。哦，这个大姨妈超漂亮的。很漂亮的，有点像斗鱼。对啊，有点像斗鱼，很漂亮。对啊，然后这些我们就直接放回去了。拜拜。CBA,
never said